我们看啊，它说双曲线的、啊、哈 ，ax 平方的啊，减 by 平方啊等于 c 的啊。他说有一组平行弦啊，它的斜率是 a， 四正各弦的中点哈、啊、均在直线 ax 减 b my 上面。好，那把你过去哈、啊、，ax 啊，等于多少呢 ？ax 平方减 b y 平方哈、啊、减 c 啊。好 ，around partial x partial x 平方，二 ax partial x partial y， 比多少呢 ？root 二 b y， 好，所以我就得到 around partial x partial x 加上 a partial x partial y， 我就等于零了，然后把它带进去嘛，那就是二 ax 加上 a root 二 b y。等于零啊，除掉二 ，ax 减掉 my 等于零，对吧？有理，没问题吧？哦，所以的话就可以把它给统一起来了哈、哦，统一起来。啊，这个的话，这个我会证明啊，就是说，如果是一般的二次曲线的话哈。哦的确就是这个公式没有错。